今天的早餐呢，我来吃这个他们越南猪肠粉啦。我在街上看到了很多写着这个板捆的字的，板捆的意思呢就是鸡中粉啦。我觉得在高邦这里呢，应该是蛮出名的哦，整条街都是卖这个猪肠粉的。这个呢就是他们的猪肠粉啦，里面是包一些这个肉碎的，然后他们还有给你一碗这个汤，它是配这个汤一起吃的。这个OK， 还给我一粒，这是蛋，应该是蛋，这个应该是蛋，这个应该是蛋，然后包那个猪肠的那个猪肠粉的那个皮，然后这个一条呢就是肉来的，蛮特别的。我今天的计划呢是打算要去一个叫做班肉的这个瀑布了。这个瀑布呢，据说是在越南呢数一数二最漂亮的瀑布啦。然后它是跟中国呢一人一半的这个瀑布。那我昨天问的那个酒店呢，他是说有巴士可以去的，然后这个巴士呢是在这个 roundabout 对面的这个酒店这里搭了，但是我是没有看到巴士站那，所以我要在那里等巴士对，去问一问人吧。那我今天呢是不打算骑车啦，因为这边距离那个瀑布呢还有大概是80多公里。好，骑回去又再骑回来就160公里了搭巴士就方便很多了，然后可以省一天的时间。好嘞，我刚刚是问了人了，他的巴士站呢果然是在这个这个酒店的前面，这个酒店叫什么名？Panjang Hotel 就是在酒店前面的这个小档口这里等然后这个巴士呢它就会过来但是我要搭的不是这一辆啦所以应该再等多10分钟，这样子这个巴士就会到了。等待的当儿呢，我给我自己买了一粒椰子那这边的档口呢真的是很会做生意知道这边很多人要等这个巴士。这样一粒椰子这边是卖2万吨大概是马币3块多4块钱左右了。好的，我现在呢是搭上的这个巴士了。刚刚那个卖椰子的那个老板娘呢，她非常非常的好了，她帮我叫停了这个巴士，然后还要跟那个司机说我是去这个瀑布的。那从这个考邦这边去到瀑布呢，它的价格呢一共是8万5吨了现在呢是来到了这个曼久瀑布的这个 entrance 这里了。那这个瀑布呢，它的中国呢他们是叫做德天瀑布了我刚刚坐的那个巴士呢，从考邦到这个地方呢，一共是2个小时半看这边 entrance 有卖一些咖啡饮器，然后还有卖一些衣服之类的前面是卖 souvenir 的那边有一间餐厅吃东西的地方这个呢就是这个瀑布的 parking lot 啦前面那边呢就是它的 entrance 啦现在其实是蛮热的，你看很多这个越南人呢他们在卖这个帽子但是我是没有需要啦那这边是它的售票处啦进去要入门票的。OK， 它的票价呢是4万吨了大概是马币7块7左右surprisingly 我感觉身为一个这个国际的景区它的这个入门票还蛮便宜的嘞，我以为会是10多块还是20块这样子OK， 这个是它的 entrance。Thank you。现在呢，应该就是要沿着这个步道走下去，就会到那个瀑布了。这边禁止无人机航拍活动不能用 drone 这里。这边还有 cafe 然后这个就是那个德天瀑布啦看超漂亮的。
我在网上看到他的照片的时候呢，我真的是超兴奋的。我跟我自己说，我下一次来越南呢，我一定要来这个瀑布啊！结果我今天就到了，啊，太开心了啊！看这边的景，全部都是山啊。沿着步道走没多久呢，就会开始看到这个瀑布了。但是它的瀑布哦，竟然没有什么水了，哇！够力哦！给你们看它的这个照片的瀑布，你看，哇，差几远了？哦，这也差太大了吧？哇！哦，讲真，我是有点失望了。哦，来的不对时候了啊！现在应该不是它这个有水的季节了。好，看下次有机会还要再来多一次了。这个啊 ，OK 了。反正都来了，就在这边四周先逛逛走走吧。在这个瀑布的河流这里呢，是可以玩这个 rafting 的哦。它的 rafting 的这个价格呢，是一个人5万吨了啊。但是我是没有想要去玩啦，我觉得一个人去玩没有意思啊。这个是它的瀑布了，然后在它的瀑布这里呢，也是可以骑马的。蛮多活动的嘞，非常的这个commercialize 了，很商业化了这个地方啊。哎呀，走过去那个瀑布那边看，好，你看这边的瀑布全部都没有什么水了啊，但是它这边的这个整体上的这个景色呢是蛮不错的。它大水的时候呢，应该是非常漂亮哦。看这边还有人在这边捕鱼。看它的景是蛮不错的，真的是蛮漂亮的哦。就是它的瀑布没有水，失望。哦，我看到在对面那边哦，它是有一条这个阶梯可以走上去的哦。上面那边好像是有一个观景的地方，但是是要过河啦，我觉得应该是要坐船才可以到的啊。我在想看要不要过去。来，给你们看它的瀑布，降小水啊，但是也是漂亮啦，哦，也算不错了。降小水，那就是说，他还要我再来多一次罢了嘛，哦，有遗憾才会再来多一次的嘛，对不对？啊。很多人在这边拍照嘞，看它的这个它的河水，没有到很清澈，但是是清澈的。哦，那得天瀑布大概就是这个样子了啊。我观察了一段时间过后哦，我发现哦，原来哦，在对岸那边的就已经是中国了哦。你看到的这些船呢，他们有穿救生衣的呢，这些呢全部都是中国的游客哦。然后这个越南的这个船呢是这里啦，他们也是有救生衣，但是我看到他们的那个乘客呢是没有穿的啦哦。然后我感觉呢这个观景的地方呢我是不能去了，因为那边已经是中国的这个领土了哦。你看它的这个它的边境这边呢是用篱笆围起来的。啊，只有这个中国的游客是可以去啦，啊，然后很明显的，哦，中国的这个游客呢是比这个越南这里呢是来的多很多了，啊 ，OK 了，那这边也没有什么东西好看了，我也是差不多要离开了，现在肚子有点饿了，要去找点东西吃了，好 ，OK 啦，再见啦，得天瀑布哈。唉，虽然是有点失望了。